哈哈，聽起身你好有魅力喎，不過暗戀變咗互相中意，呢個過程應該好開心啩？有冇邊個女仔你特別想同佢由暗戀變做明戀啊？坐後邊嘅女同學，每日見面都好方便傾偈㗎，你可以試下借啲小事答話，比如問佢借橡皮擦、問功課，或者傾下最近睇嘅劇、聽嘅歌，慢慢熟絡之後，再講下自己嘅心意都唔遲㗎。哇，你好勇敢啊！直接講出我愛你，真係需要好大勇氣。那他聽完之後有什麼反應啊？是害羞地笑了，還是說想再考慮一下呢？能得到他願意考慮的回應，已經很棒啦。這說明他很認真地對待你的心意呢。接下來的幾天，你可以像平時一樣和他相處，不用刻意緊張，給他一點時間，也給自己一點時間，說不定會有好消息哦。哈哈，有好多女粉絲嘅話，確實會很有成就感呢。其實想要吸引更多人喜歡，你可以試着發揮自己的優點啊，比如你很勇敢，又願意和人交流，平時可以多參加一些集體活動，或者分享自己擅長的事情，這樣慢慢就會有更多人注意到你啦。別這麼說啊，每個人都會遇到一些小倒霉的事情，這很正常的。說不定這些小倒霉都是為了之後的好運氣做鋪墊呢。要不和我說說今天遇到什麼倒霉事了？說出來可能會舒服一點。在學校和同學相處得好，確實是件很開心的事啦。不過你們現在還是學生，最重要的還是學習哦。可以一起互相鼓勵，共同進步。比如一起討論功課，一起參加課外活動，這樣的相處既開心又能一起成長。在學校裏和女生交往，其實可以更自然一點啊。比如多參加班級的集體活動，像運動會、文藝匯演之類的，這樣能認識更多女生，也有共同話題可以聊。聊天的時候，多聽他們說，比如又暗戀回他啦，看來他真的很吸引你呢。那你最近有沒有找機會和他多說說話啊？比如這個東西，或者聊聊學習上的問題。聽到這樣的話，心裏肯定很不好受。別人這麼說很不尊重人，你不要太往心裏去。如果這話讓你很困擾，下次可以直接告訴對方，你不喜歡這樣的稱呼。